各位同学，你们好，这里是芒果 DB 最佳时间的第十二讲，数组内嵌对象的查询。那前面其实我们讲了好些复杂的数据模型的 data modeling， 我们怎么设计这个模型？那我们广泛的使用了数组，而且我们数组里经常会放一个对象。遇到这样的情况，我们怎么查询呢？先看一下我们的数据，就是在前面我们那个学生的数据啊，我添加了一个字段。它的课程，同学们可以选这个多门课程，对吧？所以真得是一个 array， 你不能是一个普通字段，要不然他选两门课怎么办啊？看一下，第一个张三同学选两门课啊，方括号括起来的，这是他的课程。第一个划括号是第一门课 ，name 等于芒果 DB， grade 成绩是88分 ，name 等于 Java 啊 ，grade 99分，就两门课，一门芒果 DB， 一门 Java。后面李四也是选了三门课，芒果 DB、Java 和 C 加加，就是大致这样的一个数据。然后我们第三个同学没选课，没有这个 Cosy 这个东西，那也是很正常，刚来。后面有也是两门课，然后这个第五个同学是一门课。小牛呢，他还什么都没有，啊，小猪还什么都没有。那么现在数据库里这个数据怎么查询？其实最简单的一个查询就是我们前面遇到过的。我们整体匹配一个 element， 那怎么写呢？就它 name 是芒果 DB， 成绩是86分啊，这我们就把这拷下来 ，db.students.find， 那划括号里边字段名就是这个数组的名字，然后你把它的 element 的数据 name 芒果 DB grade 86分，这意思说这个 causes 这个数组里边。只要有一个 element， 不管那几个，只要有一个满足 name 是芒果 DB grade 86分，这精确匹配啊，比两个东西它就可以被找到。你看到李四就被找到了。但是我们很多时候其实不是要这种精确的整个 element 的匹配，我们就要它里边一个字段匹配。比如说我们想找所有选过芒果 DB 的同学，你怎么找？大家说这样行不行呢？我只放一个 name啊，结果是不行，因为这种情况是个精确匹配，你这么搞它就找不到了。怎么办呢？其实也很简单，没比这个复杂多少，就是 causes 点 name 放双引号里，去掉一个多余大括号，那就是说只要它一个 element 的 name 是芒果 DB， 不管成绩是多少就会被找出来。三个同学，我们使用一下我们昨天学过的投影技术， ID 就不要看了，name 要看 ，causes 要看，就看这三个，看这两个字段，看到张三、李四和小马就被找到了。这个其实就是根据名字来课程的名字来查询。那我们学过索引了，同学们说，我怎么给他创建一个索引呢？那个大家可以到网上去看一下，这个有些人是这么创建索引的。是 index， 这咱们前面也学过的，后面其实等于加一个字段名嘛，对不对？你可以对整个数组来创建索引，但那个效率不是最高。可以怎么样？可以这样，再加双引号，我就直接对课程下面的名字来建一个索引就好了，就创建好了。然后我们再查询，它就会走这个索引，大家可以看到啊，看这么长就是走索引了。啊，我们这个课它使用了 btree cost name 点 e， 成功走到这个索引。因为其实我们多数时候啊，我们芒果 DB 里我们虽然用数组，但这个数组其实是当做一个集合来用，当做一个赛来用，不关心它的顺序。但偶尔也不排除有的时候我们就是要看第一门课，它选的第一门课是芒果 DB。我们看最爱芒果 DB 同学有多少，那怎么办呢？其实也不难，就是在这个 cost 后面加一个零啊 ，causes 点零点 name， 就是第一个元素它的 name 是芒果 DB 的，会不会找出来？啊，我们把这个 explain 去掉。大家可以看到啊，这样的搞法它就又不走索引了。这我们就把这个第一个元素啊是芒果 DB 的。给找出来了，
那我们说，这是第一个，第二个行不行？第二个你就把这个零换成一就行了啊。我们看第二门课选了 Java 的，张三李四就被找出来了。那同学就说了，那你刚才也看了，如果我指定一个这个 index number 这个零一二，它就不走索引了，那怎么办？我把这个留作一个思考题，大家可以研究研究，看这种情况怎么可以，就是。走到索引能还是不能？那我们继续。那这是针对一个你给他一个 index number 啊，第几个 element 来做一个 match。那很多时候其实我们就是想来看一下这个数组的大小符不符合我们的要求。比如说我们想找只选了两门课的同学，怎么办？那很方便，有个 dollar 符后面加一个 size 二。就可以把只选了两门课的同学给找到，张三跟小牛，他们两个只选了两门课。咱看啊，只选一门课行不行？也可以啊。这个小马出来零门课，这个零门课是个选定，一个都没找出来。为什么呢？因为我们这零门课它就没有这个字段啊。我们的王二跟小猪，它没有这个字段，它其实一门课都没有，对不对？所以这个就有一点小失误了。那我们如果想完成这个查询呢，我们可大家可以结合就是我们以前学过的这个 dollar 符 exist 啊这个小命令，跟这个我们这个 size 来结合使用啊，以免漏掉一些同学，因为他可能没创建这个字段，然后你没把它搜出来，它其实它也是一门课都没有啊，这大家可以结合使用。那这里呢，就是在我们这节课呢，就讲了一些关于我们。数组里边有内嵌对象的简单查询，但是同学可能说，那如果我想找一个复合条件啊，我想他选了芒果 DB 成绩又大于90分了，这怎么办？那我们下节课回来讲数组内嵌对象的一个复合查询。好，谢谢大家，这节课就到这里。